砰砰砰砰，像不像黄宇轩？不像，什么玩意儿？我知道，你知道你在玩什么？这面粉拿出来我就知道今天有问题，你知道吗？没用了，但是我今天有秘密武器，你知道吗？就用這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中我心裏那段痛，那段悲，讓暴雨中四方中唏噓，當初的你。抖音。